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听书学史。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《摆脱甜食依赖的变美饮食法》这本书。那么我们马上开始吧。今天的视频包括以下2个部分：第一，仅仅2周就能让头发恢复光泽，外表自然变美；第二，无论多少岁都能保持外表美丽的人都在吃的4种食材。首先进入第一部分，仅仅2周就能让头发变得有光泽，外表自然变美。想要幸福又健康的生活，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好好对待自己。那么究竟该如何做到好好对待自己呢？本书作者指出，关键就在于我们每天所做的饮食选择。为身体提供健康的饮食，本身就是在善待自己。不过很多人可能会觉得，到底怎样吃才算是在好好对待自己呢？作者认为，秘诀就在于营养摄取的优先顺序。健康的基础是促进消化的饮食，在这个基础之上，才是糖类、脂肪、蛋白质这3大营养素，再往上才是维生素和矿物质等营养。如果基础没有打好，只关注上层，是无法真正变健康的。比如说，消化能力差的人，即使吃再高级的食物，也无法长肌肉，皮肤也不会变好。能量不足的人，就算吃再多无添加有机蔬菜，也无法真正变美。最近无添加有机食品很流行，这当然是好事，但作者强调，在吃这些之前，我们更应该做的是先提升消化吸收能力，打好3大营养素的基础。只有在此基础上，再去选择高品质食材，才能真正获得健康。很多人常说现代人吃太多了，但作者指出，其实我们是吃了太多没有营养的东西。其中最典型的例子就是糖。虽然现在很多人已经开始重视肠道健康，也会购买酸奶等有益肠道的食品，但在更关键的一步，3大营养素的平衡，很多人却做得很差。现实情况是，蛋白质不足，糖类摄入过多。蛋白质其实不难补充，多吃肉类即可。但真正的问题在于，糖很难控制，因为人类的本性是不做某件事，比去做某件事更难。因此，摆脱糖上瘾并不容易。事实上，过量摄入糖会导致营养不足，因为糖几乎不含其他营养。而在身体把糖转化为能量的过程中，还会大量消耗体内已有的营养，比如维生素 B 群、镁、铁。结果就是身体反而变得更加营养不足。那么，如何判断自己是否摄入了过多糖分呢？这里有3个明显的信号：一、皮肤问题、长痘、粗糙。糖会让肠道中的有害菌增殖，引发炎症，甚至导致肠漏，使毒素进入血液，最终反映在皮肤上。2、口腔问题、口角炎、口腔溃疡。这些问题往往与维生素 B 群、镁不足有关，而过量糖分正是导致这些营养被消耗的原因。3、容易疲劳无力，即使没有熬夜或过度工作，吃太多甜食也会让人感到疲惫。原因包括营养素被消耗、肝脏负担过重，甚至会增加非酒精性脂肪肝的风险。如果你出现以上3种情况，几乎可以判断你已经摄入过多糖分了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为什么我们总是忍不住吃甜食？很多人以为是意志力不够，但其实并不是。作者指出，人类是被设计去吃甜食的，原因之一是糖具有很强的成瘾性。当我们吃甜食时，大脑会分泌快乐激素，一旦这种感觉消失，就会再次想吃，从而陷入循环。甚至有研究认为，糖的成瘾性接近可卡因，因此单靠意志力戒糖几乎是不可能的。另一个原因是低血糖。当血糖下降时，身体会通过激素强行提升血糖，但如果长期如此，大脑会判断能量不足，于是本能的渴望最快补充能量的东西糖，尤其是在下午5点左右，很多人都会特别想吃甜食。那么该如何避免这种情况呢？关键在于不要依赖意志，而是建立习惯。比如
在下午3至4点之间，提前吃一点低升糖的小零食，这样可以防止之后的暴食和对甜食的强烈渴望。也就是说，关键并不是依靠意志力去克制甜食，而是通过建立习惯，打造一个不会去碰甜食的行为模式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而这种通过习惯来远离糖的方法，正是本书作者所提倡的轻断糖。所谓轻断糖，首先要做的就是尽量避免所有含有精致砂糖的食物，包括市售零食、自制甜点、含糖的料理，比如炖菜用的调味料，还有裹葡萄浆的饮料、人工甜味剂，这些都需要尽量避免。你可能会觉得，那是不是完全不能吃甜的东西了？其实并不是，以下这些是可以适量食用的天然甜味来源：甘酒、新鲜水果、蜂蜜。正因为可以保留这些天然甜味，所以这种方法才叫轻断糖，而不是彻底戒糖。做法是，在使用这些更健康的甜味来源的同时，逐渐减少对砂糖的依赖，让身体慢慢适应。而这个适应期，其实只需要1至2周。很多实践过的人反馈最多的变化是，皮肤变好了，仅1周，皮肤状态明显改善，上妆更服帖。既然短时间就能看到效果，当然非常值得尝试。除此之外，还有很多人感受到：一、情绪更稳定，吃甜食会让血糖剧烈波动，导致焦躁、易怒，而血糖的剧烈起伏，其实和情绪不稳定是密切相关的。二、专注力提升，糖虽然能快速提供能量，但消耗也非常快，导致注意力很容易中断。想要保持稳定的专注力，关键是摄取缓慢释放能量的碳水，也就是富含膳食纤维的碳水化合物。因此，轻断糖的一个重要原则是保证充足的淀粉类摄入，也就是说，不是完全不吃碳水，而是用优质碳水替代糖。那么具体该吃什么呢？很多人可能会觉得意外，但作者的建议是每餐1碗米饭。为什么是米饭？因为想要减少甜食，就必须有一个替代品，这个替代品就是米饭。很多戒不掉甜食的人，其实都有一个共通点：碳水摄入不足，比如不吃早餐，晚餐不吃主食，导致身体缺乏稳定能量来源，于是大脑就会发出指令，赶快给我糖。所以关键策略是提前稳定地摄入足够的碳水，这样反而能减少对甜食的渴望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本书的目的不是戒碳水，而是戒砂糖。在碳水选择上，推荐优先级是：一、白米过度用；二、玄米更健康；三、红薯、栗子等高纤维食物更理想。建议做法先用白米替代甜食，再逐步升级为玄米或高纤维碳水。注意面包等小麦制品可能会影响肠道环境，尽量减少摄入。另外还有一个重点，不要一次性吃太多碳水，而是要分多次少量摄入，这样可以稳定血糖。正确的步骤是用米饭替代零食，逐渐减少进食次数，最终过渡到更健康的主食玄米、杂粮等。如果你本来就不怎么依赖甜食，那么可以直接进入更高级阶段，把白米替换为玄米、红薯等优质碳水。接下来进入第二部分，无论多少岁，看起来依然年轻漂亮的人，其实都在吃的这4种食材。在这一部分，我们将介绍在进行轻断糖的同时，建议积极摄入的食物。第一种，米油。首先要介绍的是帮助戒糖成功，让外表迅速变年轻的关键食材——米油。其实，轻断糖能否成功的关键之一，正是油脂的摄入。很多人可能会觉得，油不是应该尽量少吃吗？确实，在过去很长一段时间里，大家都认为油脂应该尽量避免。但事实上，油脂有非常重要的作用，可以防止血糖快速下降，是构成细胞膜的重要成分。如果缺乏油脂，细胞就无法正常更新，这会直接影响外表的年轻状态、内脏的健康。因此，想要保持年轻和健康，
油是不可或缺的。不过需要注意的是，油分为好油和坏油。优质油脂可以改善血液循环，让血液更顺畅。作者特别推荐米油，日常可以用于炒菜、拌沙拉。同时要注意，如果你平时习惯用黄油，需要稍微注意，因为黄油属于动物脂肪，容易让血液变得粘稠，建议替换为椰子油等植物油。另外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点，如果在戒糖期间没有摄入足够的油脂，就容易出现血糖骤降，从而再次渴望甜食。也就是说，摄入油脂可以帮助抑制对甜食的欲望。建议每餐摄入约1勺油脂，但一定要避免高碳水加高脂肪同时大量摄入。例如甜甜圈、意面这类组合非常容易让血糖剧烈波动。接下来介绍第二种食材，枫糖黄豆粉核桃。在戒糖期间，另一个非常重要的营养素是蛋白质。蛋白质与饱腹激素的分泌有关，如果摄入不足，就容易出现一旦开始吃就停不下来，从而导致暴饮暴食、皮肤问题浮肿、肠道环境恶化。这时就可以借助坚果类食物，如核桃、杏仁。坚果的优势：富含镁，富含维生素 B 群，含有铁，同时也含有蛋白质。例如杏仁100克含约20克蛋白质，核桃100克含约14克蛋白质，鸡肉100克约17克。可见坚果的营养密度非常高，建议每天摄入约7颗坚果，这样既能防止吃太多，又能自然减少对零食的欲望。特别是核桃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优点，富含 Omega-3脂肪酸，人体无法自行合成，因此是戒糖期间非常推荐的零食。推荐吃法：核桃加枫糖姜加黄豆粉，既健康又能满足想吃甜的欲望，但需要注意不要吃太多，建议控制在每天约7克。核桃之所以被称为超级食物，是因为每100克含约150毫克镁，相当于每日所需的1半，而镁对于骨骼肌肉、皮肤弹性、头发质量都非常重要，因此无论是为了外表年轻化，还是整体健康，都非常建议积极摄入核桃。接下来介绍第3种食材，帮助戒糖成功、让人快速变年轻的食材——蛤蜊。很多戒不掉甜食的人，其实存在一个问题：缺铁。铁在人体中非常重要，参与糖代谢，参与血清素的生成。那是不是直接吃铁补剂就可以了？其实没有这么简单，因为铁的吸收主要发生在肠道，肠道菌群也会影响铁的吸收，所以更重要的是，先改善肠道环境，让身体更容易吸收铁。关键原则是清洁肠道的食物加补铁一起进行。另外还要注意，只补铁是不够的，还需要同时摄入维生素 B12 叶酸，这样才能从根本上改善缺铁问题。还有一个容易被忽视的重点，蛋白质，因为铁需要结合蛋白质才能在体内运输，如果蛋白质不足，铁就无法被有效利用。此外还需要锌、镁，所以本质是多种营养素的综合补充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最优秀的食材就是贝类，如蛤蜊、牡蛎等，其中最推荐的是蛤蜊，优势易保存，做法简单，比如味增汤，补铁效率高，非常适合在戒糖期间食用。接下来是第4种食材，青鱼、沙丁鱼等青鱼水煮罐头。戒糖成功的关键之一，充足的蛋白质摄入。如果身体处于低蛋白状态，肝脏储存糖的能力会下降，结果就是更容易能量不足，渴望甜食。特别要注意的人群，不吃早餐的人，很可能在不知不觉中蛋白质摄入不足。蛋白质的特点，无法一次性储存，所以建议分多次摄入。推荐方式：一天3次，早中晚，每次约10至15克蛋白质，不建议一次吃太多，否则可能吸收不完全，影响肠道环境。对于忙碌的早晨，
可以选择纳豆、水煮蛋、小鱼干，其中最推荐的是青鱼水煮罐头青鱼沙丁鱼，原因一罐大约含15克蛋白质，含有丰富的 Omega-3脂肪酸，人体无法合成。Omega-3的作用，促进细胞膜更新，结合戒糖效果，让人看起来更年轻、更有光泽。另外一个优点，可以连骨一起吃，鱼骨中含有钙镁、多种矿物质，而且青鱼本身还富含维生素 D， 对骨骼健康非常有帮助。需要特别注意，虽然市面上有味噌煮等口味，但通常含有较多糖分，所以在戒糖期间，一定要选择水煮罐头，会用正确的方式去替代和选择。通过轻断糖，我们不是完全戒掉所有甜味，而是逐渐减少对精制糖的依赖，让身体回到一个更自然、稳定的状态。同时搭配优质碳水、米饭、红薯等，良质脂肪、米油、植物油，充足蛋白质、鱼、坚果、贝类，多种维生素与矿物质，才能从根本上改善对甜食的渴望、肠道环境、皮肤状态、情绪与精力。很多人以为变美很难，其实真正的答案很简单，把身体养好，外表自然会改变。从今天开始，不需要完美，只需要一点点改变。先从减少一份甜食，增加一份优质营养开始。当你的身体慢慢恢复平衡，你会发现，不只是变瘦了、变好看了，连整个人的状态、情绪、生活质量都会一起提升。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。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，记得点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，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。在下次的节目中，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书籍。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